你不想打开这个箱子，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？这盒子里面无非是些金银财宝之类的身外之物啊。说实话，这些东西不入阿里的眼。阿里先生谈吐优雅，气概不凡呐。倒是我陈海龙，以金银相争，实在是太小看了先生了。看来是我俗了。嘿，叫你呢。你看什么呢，在那儿？长脸不让人看的，我去看了，怎么了？别动手动脚的啊！男女授受不亲，你不懂啊？不懂，我就动你，你怎么着了？行了，别闹了，走吧。走哪儿去啊？既然海爷想亲自感谢我，肯定去海府了。带路。好，神了，佩服，请。侯正宰，我叫陈海龙，是海龙堂堂主，多谢你救了我儿子阿文呢。海爷，当时小少爷有难的时候，我正好在身边，举手之劳而已，没什么可谢的。贪功不自傲，性情中人呐。侯正宰，请坐。请。严茶，谢谢。凤凰单丛，好茶。侯正宰，你也懂茶呀？略知一二。四位啊，你看看人家侯正宰，多么文静，多么有涵养。不像你喝茶的样子，浪费我的好茶。你说他捎上我干嘛呀？我口渴了，我就想那么喝，怎么了？哼，侯正宰，我听说你叫阿离，但不知道你姓什么，哪里来啊？海爷，您叫我阿离就行了。至于姓什么、从哪儿来，您还是别过问了。江湖人嘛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身世和经历。既然你不想说，我就不问了。不过，我不管你有什么隐衷，既然你来到了广州，来到了我地头讨生活，而且还救了我的儿子阿文，你就是我陈海龙的大恩人，我一定好好的谢你。小小薄礼，略表谢意，请笑纳。海爷，您能让我在您的地盘上讨口饭吃，阿离已经感激不尽了。俗话说，救人一命，胜造7级浮屠。我跟小少爷也是有缘，我就当为我自己的来生积份阴德吧。侯正宰，你不想打开这个箱子，看看里面装的是什么？这盒子里面无非是些金银财宝之类的身外之物啊。说实话，这些东西不入阿里的眼。阿里先生谈吐优雅，气概不凡呐。倒是我陈海龙，以金银相争，实在是太小看了先生了。看来是我俗了。海爷，在您面前我是晚辈，先生二字真的不敢当，您叫我李仔就行了。痛快，痛快，痛快！今天我陈海龙能与你这样的年轻才俊相识，是
是我的福气啊。不过，按照你的谈吐和修为和才情，只是在码头货仓做一个搬运工，实在是太委屈你了。我看得出，你是个做大事的人。怎么样？愿不愿意加入到我们海龙堂过来帮我？感谢海爷的赏识，不过人各有志嘛，我现在只想在码头做些粗活，过些清淡的日子，还请海爷谅解。我说你这个人怎么那么不识抬举啊？你知道在广东有多少后生仔想加入我们海龙堂？只要入了我们海龙堂，那就是一步登天，你可以横着走。四姑娘，要是我没记错的话，横着走的应该是螃蟹吧？你，四妹啊，阿丽啊，我这个妹妹就是这么粗鲁，别理她。哎，喝茶。其实四姑娘是女中豪杰，她还救了我的命呢。阿丽对她是钦佩有加。行，算你有良心。海爷，四姑娘，茶我也喝了，人我也见了，时间不早了，我要回码头工作了，告辞。吃完饭再走吧。来日方长吧，今天不打扰您了。好吧，我也不强留你了，不过一定要找一天，我好好请你喝一顿，一定奉陪。对了，海爷，我昨天晚上回家的时候，有3个蒙面人想杀我。谁这么胆大？我也不知道，只是我听那个领头的说，我坏了他们的好事儿。我想这件事儿应该跟小少爷遇害有关。这是我从他们手上夺下的兵器，您看一眼，说不定会有什么线索。我先走了。哎，我送你。海爷请留步。告辞。慢走。哼，威武不能屈，富贵不能淫。这个阿离啊，不是等闲之辈，奇人呐！大哥，你看，日本人，这帮日本兔崽子，竟狗胆包天，敢杀我的儿子！在广东，我们海龙堂和日本人从来都是势不两立的。我们杀了许多为非作歹的日本人，想必他们是伺机报复。四妹啊，我是净门弟子。想当年，日本人害死后燕家师傅，他们就是我们净武弟子的仇人。我创立海龙堂的宗旨，也就是弘扬净武精神，向这帮日本浪人报仇。唉，可如今这帮日本浪人在广州的势力是越来越大，人呢是越来越多，我们根本不可能将他们赶尽杀绝。我本想先忍一忍，然后再找机会跟他们算账。可他们现在竟然够胆杀我的儿子，哼！我不能再忍了。四妹，马上召集堂中所有弟子，挑了日本道场。太好了，大哥，弟兄都等着这一天呢。你坐镇，我杀出去。就这么决定，给我杀！